大家好，我是用心看农村。立秋之后，很多人容易咳嗽，我们上山找一种能够止咳嗽的草药。在长期阴暗的山坡处，我们找到了这个植物，它的学名叫百部。这味草药的根部用来治咳嗽非常的有效。近距离给大家看一下百部的叶片，它呈嫩绿色，不规则的椭圆形。春秋二季挖取百部的根，洗干净去根须，放开水或蒸至无白芯，晒干再入药。百部的根主要治百日咳、新旧咳嗽、顿咳，外用治头湿。百部干燥的根茎3到9克煎水服，能够治新旧咳嗽、百日咳、肺痨咳嗽。特别是立秋之后，干燥的天气，嗓子容易咳嗽，挖取这个百部根当做家庭备用的良药，效果很不错。生活在农村的朋友，你们是否认识这个百部呢？如果见到这个百部，不妨挖点回去，咳嗽的时候煎点水服用，效果挺好的。今天带大家认识百部与介绍百部的药用价值。咳嗽的人可以关注一下这个百部，喜欢的朋友请点关注转发一下。谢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